就这一个。他怎么这样？男童没穿衣服，全身光溜溜跑进社区大门，保全见状吓一跳，赶紧先帮他盖上外套。没过多久，男童的爸爸也来了，但他竟怒瞪儿子，当众扯掉外套，强行把人带走，疑似离谱施虐行径已经不是第一次。可是叫他脱光光下来，真的很扯，这小学二年级也都有点。台南市议员揭露，这名国小二年级的男童多次遭父亲施暴，社区保全和邻居们常看到男童在一楼罚跪抄心经，甚至被叫到顶楼罚站喂蚊子。之前有邻居于心不忍打过113，但社会局社工到访却查无明显事证，拿这名暴力父亲没辙。直到这次取得社区监视器，总算掌握不当管教的铁证。看那个小孩就也感觉应该是有被骂被打的感觉了，基本上就是每个都看不过去了。对，他们是两兄弟啊，哥哥好像也是一样这种状况，然后妈妈接走了。男童这个身心受创的状况，来连接相关的一个辅导资源。当对待这个部分，我们会将采取强制性亲子教育。社工八号上门查访，但施暴父亲却躲在家里，从头到尾不现身。现在相关单位紧急介入，这两天也向学校请假，并发函给法院做紧急安置。只是竟能对自己小孩如此狠心，不当管教，实在天理难容。记者黄天耀、陈冠宇台湾报道。